嘉靖皇帝到山东接娘，上次问报叫张王与代理王位，皇帝定现在。那么张王与代理王位阿来塞，从前啊，女人不能干预朝政啊。张王与来塞，为啥来塞？前一天嘉靖皇帝身体不好，本长来得个多，皇帝也要顾虑自家的身体，也要批阅本长，实在吃不消。王玉呢到皇帝分语，说为啥啊？这样吧，本长们我来当你批特一眼，来看看阿来塞修改修改比较方便。可皇帝想不上，让张王玉先去批，想不得。张王玉学问好，女人妈妈先细，批出来的本章，皇帝一看嘛，三观啥体比我批得好呀！本章索性怪不了张王玉，等到你身体好在，本章多个辰光还分抵不了张王玉批评，所以张王玉食堂浪向的情况有所耳闻。李代家放心啊。那么一儿呢？一儿今朝夜里向随了张王玉给他带过，为的啥？马上他一儿准备10个场合来不及，马马虎虎应对。接下来旁头娘娘要问啊，阿奴啊，你到皇宫里向，皇兄弟呢啊哈，是了啥场合啊？反一娘听下来不满意，反而不灵。是了王玉答没我讲。回出来之后再打妹子安排事事。一方面让你到公社台台讲讲，皇帝呢还去准备，一下一公10地来着。5讲3地，龙凤过吃金江中向新比3下，文武官有哗啦啦啦啦啦鱼官日，他该上来开读圣旨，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凡山龙体前安，即日起张王与代理王位。食堂浪向哇，一个路上，啥体？搿些辰光，南拳啊，南征预备，王与代家大家发布，大家发布也去讲你一个人。气得擦扑，啥人们吉祥你说。一方面，王玉上手，你送肚皮里向走一个啥个年代，皇帝啊皇帝，你不相信我。代家应当啥人？我你送，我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，我当受过了我代家理所应当。不叫我代家。叫王玉代家实名，乃对我大大的不信任。你送一见了同话那劲人，嘿，不晓得你送啊，你了同话那劲啊，王玉啊王玉，这个叫啥？虎不对人。你送了同话那劲，我的来了。王门姑驾驭根回到屁股上，奔上来，为啥？进场。高级本长进京，逼归吃紧，牛山北京之江水上，外国人兵临城下。本让你们切奏娘娘千岁，后事起来。高级本长进京了。晓不得，刚刚代家第一日，高级本长进京，待遇的进展。内侍我备在。将高级本长审理上来。连日大基本他给一切铺本他给龙氏二郎一铺。张王伟当作精神，得给他高级本长送对指挥可恶。
子公门。山大郎向自家的愤怒不由，这个种事体应当与地见你。但是看，一人不两人知，我大里都一道商量商量。我刚刚紧张的心情平复一下。好，众位爱卿，六位先生，告诫本长几经，许此言不只等这样。哪位爱卿，哪位先生与这退的良策，速速与我报之上来。你一上门过来，手当啷响，哇，一人路上，阿有人出来一干巴，啥体？诽谤的狼子，本事好。用兵兼得，不搿点能力，所以手当啷想，哇，一个路上下来，比比谁，嘿嘿，随了别人的当中，一个人拉动脑筋，啥人记下你送，两只三公爱情，嘟噜噜噜。让走，对王宇看看王宇啊，嘿嘿，今朝你代价，我机会来在。高级本长。朝文武心内真一代非兵来把归西
将士一恐怕大明江山要化灰身，你送他弟弟细思说，我见着是要定睛困，嘿嘿，今朝不客气，今朝我要拿，今朝我要废天子。皇帝啊皇帝，你生病啊？哥哥，那是哥哥，哼，说你知道没好，而且说你没忙哎。上次问王宫里王一大是一大是一大王一大，不记得这浪这着，接下来打个儿子西北，接下来一进宫，再里下来打上头了，谁负楼高，神像红衣。啥天这愚昧进宫，哈哈，愚昧落得来个愚昧啊！本人不清爽，我清爽。皇帝啥个身份？皇帝不是真的个各王兄弟，啥个身份？私生子。我哪晓得？我年送于今朝发迹，因为家人登记个知识来流浪大里旁上，我目的没清爽。为啥这样呢？梅太夫人是你个外婆，梅太夫人一塌瓜子一个人进宫陪伴红日王子，啥个年份大里旁上真的16年，小奴几岁8岁，真的16年以内8岁个小奴，梅太夫人的囡养个到啥人养皇宫里向他真的皇帝养，母子6人养下来个私生子，这你说聪明是一个种烂货，不是啥事，你给我到进来去看，凡是奸人够不够聪明？不聪明做不了奸人啊！忠良与中都讲个了，你叫他听闲话好了。忠良啥个闲话？忠君不怕死，怕死不忠人。明阿边个讲得一塌糊涂。奸人呢？奸人明哲保身，是吧？像你送这个，你送这种奸人啊，结棍。那结棍学问好，你送叫上知天文，下知地理，不沟通经。你还讲得夸张啥的啊？你送学问谁干好是好？哪位学问谁干好？你送有特异功能，有啥个特异功能？超强的记忆力。你送的记忆力好到啥个程度？4个字：狗目不忘。还谁是讲别人家要背一本书，记性好个读5遍背出来，你送1遍，不是读的，不过是你送1/5个学问，哎，是你送厉害。你送割苗头本事也是一等，割出苗头乃是私生子，所以当时光说嫡出乃是太子将来继承皇位的。所以实讲了，家庭皇帝晓得我是能干的，怂恿我，怕我用上，让我牺牲，那么实讲能穿上。
不是啥讲，上文我老早听我吃饭，龙官龙王全部准备好，我不吃饭，我为啥不吃饭？呀，我你送想做的啥，我才办得到。我到皇帝去开口，没法答应。我要讨一道圣旨，三过别人讲个张草纸。但是今朝不一样。哼，皇帝啊皇帝，你今朝不叫我代驾，叫王宇代驾。这个理想问题大了，你对我你送不信任，不信任嘛，我要动手了。啪，对不过来对啥问我那口，啥问我啊？今朝个星日，这个2个人老板回去，眼睛撒一撒晓得1、2、3、4、5个，啥问我了对你送口？哎呦，既要对我拉忙，今朝朝堂上这个星日。少问我心里也清爽，2人就勿交流，勿开口，眼睛里侪是闲话。只要皇帝三品高格，你看对过为少一个人了还，啥人有高对的，本来朝堂浪向地位顶高的一文一武，分个你送5个上子文面对面把背对杀。今朝带过一只空位置，哈哈！皇帝出去个在，看来是那天子100万人吃。到山东西去几年前，到山东旁头娘去的，哪晓得旁头娘去呀？昨日子到玉梅进宫啊，放上日光头，啥事体？啥事体？看来2桩。一娘病危，2做些娘大寿啊。前几儿子在，要带儿子排个队，所以昨日玉梅进宫，今朝皇帝朝堂上不进来。讲是讲3遍，嘿嘿，山东排队娘去着啊！上子文今朝为啥不辣朝堂上？上子文打头面的家庭皇帝要好的结婚啊！对家人心中执，他们2人把弟兄称今日里上往亲与空报家一同言，首先上子文跟皇帝一道出去。家庭皇帝不是样真的有本事，家庭皇帝没本事的。上子文首先报家一道出去着。但上文我看看，你觉着呢？上文我点头，有道理。上子文看来不来了，鸡呀，好机会。本来个朝堂上随几个上子文婆，地位高，与当王金兵，皇帝相信你啊，一个不对，你当王金兵拿出来考，上可当昏君，下可当路人设置，当啥人不点名啊？而且上子文屋里向养好个子弟兵都不多，皇帝特许养500个兵，讲是讲啊，只有500个兵了，啥个兵啊？
放出来3个500只老虎的。今朝上次问法律郎，今朝不动手，等待后事。严嵩点点头，动手，侬哪来动手？是个。等见地之啊，把真人是私生子，怎能受龙鳞？私生子不能举成帝君。对，我来讲出私生子，搿只家啪拎起来。我出来讲出，什么用意啊？上次问三叔法律郎旁边还有个嘞，还有个啥人？讲头讲脑，帮臭帮王爷，帮王爷当我也是有讲，搿把又讲得热混个，不足为个，对皇帝忠心个。非要我跑出来讲，闲话分讲光，理打出来一记耳光，理个耳光吃不消的。搿水生出来，小弟个部首还不吉利了，哪一记耳光都要拍脱个。哎呀，你哪弄法？什么人不来？有了，今朝我来用计。倒不是我差异不是把灭之言，封地取心，我来受龙殿。对，按上不来，用计啊！我来去府邸催心，我叫你帮不胜帮，女人妈妈总归好待府邸。你从想到搿浪松绑打出，喏，其实搿种大话里要扮演一个啥角色？大总理啊，谁要让呢对我信任，那么留下来个事体好成功。老臣见娘娘千岁，千岁。哦哟，张王爷一口嘛，救命王菩萨来着，皇帝的先生严嵩打出来着。本大佬担心啊，一上门下去，500人打出来，那么就有哪办法？当战我女人妈妈到底弄不里去呀？严嵩打出来，快点门口啊，还会得李玉还办法噶？出去这个嫌疑啊，来为亲，快禀身。是娘娘千岁。啊，老为亲，向你出备御后吃罪。方才老臣分得高级本长进京，边关告急。是啊，一旦犯边，攻破关下，当江山毁于一旦。老为亲授意节日。老臣得来报之一声，此人先往边关，两边边关有酒，可以流还关来。哦哟，到底皇帝个先生，老板军人在，不是啥的呀能人啊！你讲得清爽，他是这个人胆子比鬼，可以流为光来。快点门口。
啊，老为卿，陛下保举后续也能人家。老臣保举非是帮臣，哪一个？时代忠良，上自分，上皇亲。那欺负半嘴没半嘴，批评半嘴个单王亲，谁是上自问？哎呀，单王兄保驾，但皇帝也带山东去着呀。本大为还解释，你是还一半嘴了，但唯一的上自问心一个，扶了让上当了个理由了。怎么讲你啥呢？哎，皇帝讲自家生毛病，那么谁让单王兄一旦生毛病，没老带着吧？对。老为卿欲守不举，想那上王亲生于贵阳，不能领兵出征的。哥哥，生病，皇帝生病，那上次问生病是干吃啊？咁你你送太麻闷了，生病不可以噶，可以噶。生病的时候应当呢？应当第5年的十中的同僚屋里向味道，上啥个么子讲起上，那你同你生病人，食堂上请个假可以的。现在讲起来是个请个病假，有人上来请假唔办，500人请假，说你当那预约噶，对不起啊，们这个生病者，们这个不来者，没个种事体的呀。你说对不过来对小文我那看，小文我对你说阿拉嘛，李下有文章啊，生病是搞个出去在，你说对，一定出去的。那么留下来，我要上那个枪子，周公这么就好。哎呀，娘娘千岁，老为卿怎样？想不到想不到，边关告急，上王亲有病在身，不能领兵出征。哎呀，犯兵杀进关乡，大明江山毁也。是啊，关冲他倒不是对老臣，倒得深宫内院，面见圣上，当面罪上，请万岁做之。别一记好推行，你啥目的？北野的理想是密集身家。哼，我男人啊分裂错，果然你偷我路，不相信你，所以今在见我代价，够入啊！哼，今在我代价，有啥事体呢？应当当我讲，北野的后宫见皇帝。你买里御兵完，看上去你是一东门不归。那么呢，虽然男人不了浪，但是江山我为的代理可辣了可好，好的今在位置好了还，我代叫三奴肉，你想神气军对啊别的，哈了面孔一背。老爱卿，娘娘千岁。想今这里哀家代理王位，你定要到得深宫内有密集身家，难道你藐视哀家不成？啊是藐视呢？是的呀，藐视呢？看不起呢？那个女人啊，你有我的能力啊，但是不能讲哎，我实际上一讲，你找位置上头是不呀？你代表皇帝的，我看不起你，谁是看不起皇帝？不来个，好好不吃眼前去，那谁叫奸人？落崩吧，吃了落崩人。啊，娘娘千岁，老臣怎敢藐视娘娘？老臣不敢，老臣不敢啊！记住不给，跪拜。令旨，你送回律里跪拜谁礼？嘿，拉住，不能把你哈面孔抠开。哎呦，不过真公这一想，有点弄僵。你来拜主人，
其实头目不会理，不能跑用下去。哎，不过张王伟还是聪明人，不但刚刚自家一百句了，得计上心来，我可以来递奖，可递啥人们？对富家的利益嘛。现在刚王要帮手，这个人上主上用啊！皇帝啊，一进让我面浪向称赞你，随时有点讲，随点礼吧。帮手听旨。旁边个帮手是摸酒擦掌，啊！搿阿高顶欢喜啥事体？打仗，不打仗里没事体做，是啊，不是个。帮手两个是绑了一道，认得个，拆开来一家不认得个。哈，现在叫我啊，威灵光要进旁边打出来。神君娘娘千岁，千岁。把爱卿禀身。喜娘娘千岁。把爱卿。顺噻。哀家封你为二路招考兵马大元帅，你要道德必归，定要一掌神功，被视为上帝。阿刚搿种开心的事嘛，难话难妙，啥体梦寐以求。你呀，一进乡有啥进山进水，帮我走一趟牛山嘛，我先下来看眼比赛。打仗很不得了，勇猛以上那个好功夫，还是个福建啊！你讲帮手个本事，一般个上来真不是里带水，所以搿浪向稍微简单上点。福建哪叫福建你洗不脱，手上浪向身经百战，谁个叫我伤吓坏人？你个衣裳袜脱开来个身浪向福建个呀，身浪向受过76处伤，分析他。别人家在担心，哎哟，搿趟阿刚不来三噻，你牵了牵，我走来噻。做先锋，大将侪做过，所以牛山没做过。搿个一趟做上牛山，阿刚高兴得来晒脱啊地下来。不是，徐娘娘，你放心你让我做元帅，我保证一掌神功，百世为首啊！好，把爱卿跪拜。神灵旨啊！阿刚跪拜谁？你们旁边一个人接得人中啊掉，啥人？崔银龙。对娘娘了，可娘娘，你画别人，叫帮手做牛山啊！你叫你做牛山，一个人家侪不里擦光的，这个哪来噻？不来管，讲的呀！把人家用计里问上当，你哪能法？要打出来打娘娘讲，我不来。今朝这个场面，崔银龙后头的角色，你送层层跃动。我现在打出来，我当然实讲一讲，你娘娘微信就要降低，微信降低，那个压力加重，你送加你不肯放松。算了，太杀之后，我再搭你旁头，搭你商量布局的办法。但想到搿浪，所以崔银龙怕神就对神到不想。不晓得崔银龙你别担心。既如想的，就帮出种牛山们，娘娘后头的事体已经想上去。最请听旨。崔银龙说什么了？我也有问要进旁边打出来。陈州银龙见娘娘千岁，千岁最请禀身。谢娘娘。最请此王必归，你与把爱卿一同前往。斗中御史，你们要共同商议。已经是崔银龙帮出刚刚，你到里来去。路浪向碰着啥个事体，你多上一张眼睛，多上一点心，当我看了你了，多错你懂。崔银龙玲珑心，你这个样子一来，有什么事？帮出吃得了，吃得了。上来个帮出了，看不起崔银龙。小小个西代御史，
一个是王爷，上次问帮忙，搭崔一龙抽通喝，不了帮抽上3趟当，那么帮抽看见崔一龙服帖着。3趟当上下来，把这个崔一龙，这个牙刷，还得牙刷干，分开，吃得那个，打衣裳领制，跪拜，叫青天盖上的，为啥？给一个王道节日，发兵于礼，一番起来，明朝谁是王道节日？明朝发兵，刚才第一年末。尸体全部搞不了旁抽太地下来嘛，阿讲旁抽是气节的结婚啊，手上牛山的高兴得来不一龙，要拉了这一龙，一龙啊，动身，马上到闭关。说的耶，我们牛山到闭关高级了还，谁这个到闭关？那人也不大，别打关，闭关了像有人摸，缺个啥？我说读好了，我到闭关一张神功，百世为少。王爷，娘娘刚刚讲的闲话你按记了，哪了？明朝发兵，明朝王道节日我心里想这样，就没用了的。那啥个身份？牛山的身份只有你两高头去，你看看，你两高头过到边关，你阿家牛山，身不比人俺们不干，你不让牛山三个比赛哇？那么这难看，这我看不上干，我晓得那个新人想快，别当的，步兵别的，第几兵，人杀第一那可以的，第5次铁骑。浙江300，是讲人发都跑起来快点，明朝同声来口这个还想说，老子还是听你个说话。地下人物，明朝娘里都正牌同声们，女送呢一击不仁，登身而出。皇帝皇帝，来了皇宫里还是不了皇宫里，我一定要弄一弄清爽。那么到底哪弄清爽法子？你说要闯进皇宫，到底哪何为其说？